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电话打太久了，没来得及说晚安。你明天回去吗？对，上午、下午？和上周一样。那就好，不会睡醒就不见人了。晚安。明天见。晚安。我帮你侧面打探了一下，北城俱乐部本周末全员集合，住进比赛酒店。你还不抓紧时间试好一下？是什么好？那个李青岩，就是你情敌，他也是打斯诺克的，孟小冬手下第一爱将。我这2年看斯诺克比赛，记得他。他打球的路数跟孟小冬一模一样，有印象。听你这口气，没当回事啊？孟小冬当年跟我打也是输多赢少，他训出来的人能有多强？你这个评判标准可就错了，人家英国是找男朋友，又不是按球技排名。当然了，论脸的话，也是你赢。哎喂，你买这饮料别喝了，都过期了。这是错啊！前2天问楼下拉面店老板要的。
Hi. This key, please. Yes. Thank you. 找我？我今天见林阳了，我还以为我见到了一个完全不认识的陌生人。他吗？变得不算太多，还认得出来。Thank you。以前的林宇阳可不会这么和善，他懂得给人留情面了，懂得人情冷暖了。他像是被人拔光了羽毛，从在高空遨游飞翔的鹰，成了一只躲在大城市里的斑鸠。你这次过来，也是为了他？嗯。试了吗？试过了，不止基本功没丢，实力也还在巅峰。我今天也试他了，我敢打赌，他还是和以前一样，没有一天不在训练。但凡他有一点懈怠，我都能看出来。和我的判断一样。所以你有认真跟他聊过吗？这小子不给我机会，毕竟过了那么多年，想和兄弟一样再畅所欲言，需要时间。谁在客厅啊？睡了吗？刚看到。所以你在门外？对，在客厅，出来吗？
你弟弟。怎么没关灯啊？你怎么还没睡？拿点药。你生病了吗？小伤。方便吗？我从哪里？你这是怎么弄的？火车上划的。我车上弄的，你现在才发现？也没有觉得疼，就忘了。我看着都疼。你是自己涂好药了是吗？对，刚才在洗手间处理了一下。我帮你吧。怎么了吗？很少有人跟我说这话。可能是因为你看起来不太好接触吧。不好接触吗？其实也没有，就是，有的时候看起来有一点点凶，但是你人还是非常好的。好像太短了，要不然我去拿纱布吧，这样的话不太好粘，会粘到伤口。你等着，我去拿。来一点。
汇款。那说会儿话吗？我家里没什么人，父母走得比较早，有一个弟弟小我6岁，但去年已经结婚了。这么早就结婚了？嗯，我们父母走那年，我把他过继给了一个亲戚。那家人没有孩子，对我弟就像亲儿子。他去年结婚的时候，我给了他一笔钱，他也给我退回来了。应该是不想麻烦我吧。你弟弟好懂事儿。所以我这里就是家底比较薄，没有什么负担。哦，怎么又像在相亲？还介绍家庭背景？你要是有什么其他想知道的，随时问。没有什么想问的。走。啊？那个，晚安。晚安。我还以为你回去了。你在这儿干什么？
要不还是去我房间吧。你两个咖啡豆。雪飘过的声音，让这个冬天是我给你的吗？好甜，空气里蔓延，用一句晚安，梦里见。你听，雪飞舞的声音，给爱情可乐加了冰。去睡吧。许愿下一秒出现，用一个拥抱画个圆。是啊，我知道，餐就在外边，帮我拿杯咖啡。总总一打电话就是3个小时。哎，您接着骂，小的听着呢。哎呦，是啊，我知道。哎，一块清点啊。你既然已经决定继续打斯诺克了，就赶紧回来继续训练呢。你没事报名参加什么9球比赛啊？你这样什么都想来一下，最后什么都搞不好。我跟你说，你这就是家里条件太好了，没给你压力，什么都是玩几天新鲜，干什么都不。说我真好奇啊，这样一会儿那个，他跟孟小冬当初是怎么好上的？你想啊，孟小冬这样的，别去参加什么9球比赛了，林玲呢？练球。这样的，喂，你说他俩喂，到底谁压得住谁呀？听着呢吗？说话呀，有没有听我说话？把声音调小点。喂，哦，左卫，邓策在呢。对，他在，只不过他有点喝多了。您说他能听懂个3、4分应该？江阳和范文聪下个月在荷兰比赛，这次提前过去是为了见你。顿挫，你没必要跟我们客气的像陌生人一样。他俩回了酒店，难过1晚上了。顿挫，他醉过去了。是他有点喝的太多了，他洗澡去了。姐，你跟我说，我能听懂。有没有被吵到？听不清，其实。还不睡吗？等天亮。为什么？没收到吗？
收到。那怎么不回？回什么？为什么要等天亮？睡不着，因为你。真是美色误人。醒了可以出来，我在客厅。睡得好吗？新买的豆子，要试一下吗？这个不是我们上次去的卖咖啡豆的店吗？你什么时候又去的？昨天回公寓的时候，绕了一点路，去了一趟。不老实。什么不老实？从车站去那儿，再从那儿回公寓，何止是绕了点路，那是绕了个大远路。我一次性买了好几种口味，你可以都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喜欢的。喜欢的话，以后再给你弄一点。你怎么买这么多呀？别一直盯着我。啊。走。你那个芒果不太好切吧？
哦，是。别亲了。昨天晚上没有吵到你吧？我姐来的电话。没有，我其实也没听到几句。林林你听过吗？也是打九球的。我知道他，我4月底在杭州有比赛，有可能就会遇到他做裁判。他曾经也算是叱咤风云过一段时间了，本来按照年龄来说还能再打几年的。这个师姐们跟我说过，说他当时1年内连拿了3次大赛的冠军，就说心愿达成了，然后就宣布退役，当起了裁判，真挺有个性。他身体不太好，也算是退役的原因之一吧。不过像我们当运动员的不都这样吗？谁身上还没点伤啊？为什么忽然说他呀？难道林玲和林逸阳关系非同一般？你哥没跟你说过他吗？我哥跟他熟啊？何止是熟啊，林林追了他好些年呢。啊？你说玲玲是你姐呀？就开玩笑叫的。不过我们感情也跟亲姐弟没什么两样。读书那会儿，吴畏的成绩好，可胆小，经常会被小混混堵到校门口。那时候是玲玲一直护着他，所以吴畏把她当亲姐叫。不过，他护着孟小冬才真的是用命吧？他这儿，就是16岁那年，为了你哥得罪了人，被小混混留的疤。这些我哥真一个字儿都没说过，我甚至都不知道他们认识。那我哥喜欢他吗？现在的话，不知道。你哥怎么想的，鬼知道呀！像他这么断情绝爱的，成绩不也就那样？今年还一直被江阳压着呢。不是，江阳就是今年才起来，之前也是一直被我哥压着的。是，我们就别为了他们俩的成绩闹心了，这么多年都是压来压去的。你们俩玩吧，我先走了。听我们讲过去的事情，烦不烦？不会啊，要是让你听我小时候的事情，你会觉得烦吗？什么都行，就是没人跟我说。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。我得先去洗漱一下，然后才能喝咖啡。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出属于人生的遗迹，在风里幻迷，在梦里回忆，对着玻璃呼气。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，像被海浪冲洗过的沙滩，惊喜和遗憾都会了无踪迹，但我的心里仍未烂漫。我知道
像黑白相片，但我的梦里依旧色彩斑斓。挥霍一段时光，留住属于人生的意境，在风里唤你，在梦里回忆。早啊，杨哥。咖啡喝吗？行，谢谢杨哥。我知道，反正都会改变，像被时间美化过的夏天。烫了。激动和悲欢，流着汗的笑脸，淡漠的爱里，总有你在身边苦和甜。蔓延在新煮了一壶，要试一下。期待有奇迹的出现，笑和泪都有些酸和甜，真希望结束在这一天，这一天。哒哒哒哒哒，哒哒哒哒，对了，我今天就得搬走，大家都过来了，教练让我去酒店住，跟他们集合。这么快就走了？不是，我哥也真是的，这一刚来就把你绑走。一会儿你收拾完，我送你过去。你不是要回学校吗？先送你。要是没有赶上火车的话，那就改另一班好了。那我现在就去收拾，如果午饭前能收拾完的话，你就先送我到酒店，然后再去火车站，就来得及。去吧。那什么，姐你慢慢收拾啊，然后我不想见到我哥，等他走了我再去看你啊。哎呦，有点饿了，我去吃饭啊，我就不等你们俩了啊。啊，没洗漱呢，你穿这个。杨哥，他们说是来找你。我们路过，就想找你吃个早午饭。你们聊。大家坐吧。哎，给我也弄一杯呗。昨天晚上一宿没睡，我要去补觉了。你们自己招待自己。起床气吧。
他们什么时候走啊？我们会先走。我不敢出去，觉得尬。我让他们去洗手间，你出门他们再出来。别，那以后更没法见面了。算了，我硬着头皮出去吧。好了就走。费用要是我回学校了，你随意了。我来吧。拜拜。注意安全。林逸阳回个学校，人姑娘拎着箱子在后边跟着，真不愧是从不守规矩、不按常理出牌的我六叔呀！连谈恋爱都一样，快、准、狠。得准备红包了呀，不能给东新城丢脸。多少钱够啊？今年1年的奖金吧，怎么样？没问题啊，好彩头，庆祝我们终于找回兄弟了。反正你奖金比我多了，那你都没问题，那我也没问题啊。哎，等会儿，我查一下网页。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住属于人生的一季，在风里唤你，在梦里回忆，对着玻璃呼吸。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，像被海浪冲洗过的沙滩，惊喜和遗憾都会了无踪迹，但我的心里原未烂漫。我知道反正都会改变，想必时间没